大家好，我是大飞。今天我们来修一个公牛的台灯。网友说这个台灯啊，充电的时候指示灯不亮，也充不进去电。接下来我们试一下啊。OK， 插上电，指示灯确实不亮啊。接下来把它拆开，我们看一下，看里边什么问题。这里把这个螺丝一卸，这两个夹子就可以拿掉，直接开拆。螺丝帽取掉之后啊，直接把这里抽出来就行。接下来啊，这边有4颗螺丝，我们给它拆掉啊。在这个垫子下边有一颗螺丝啊。OK， 这个盖子就打开了，里边很简单啊，就一块板子，然后一个18650的充电电池。这个电池是一个1800毫安时的。我已经发现问题了，就是这边这个芯片啊，上面裂了一条缝。我们把这块板子拿出来看一下，大家看一下啊，这个芯片的型号是 LN4056H， 这是一个锂电池充电管理芯片。我们可以看到，从这个数字这里啊，裂了一条缝，这个充电管芯片肯定坏了啊，怪不得它插上这个充电器，这边的指示灯不亮呢。接下来我们直接把这个芯片给它拆掉。拆这种切片芯片，我们先给它引脚上打上焊油，然后直接给引脚上堆稀就可以了。好的，芯片拆掉之后，我们直接给这里重新换一个芯片。OK， 这边这个充电管理芯片我们已经换上去，接下来我们继续插上这个充电线，看现在行不行。OK， 充电指示灯已经亮了，充满的时候它会变为绿灯，现在就可以了啊，没问题了。我们现在触摸一下开关，看能不能亮。哎，可以亮啊，现在已经在充电了，没问题。好的，这个小台灯我们就成功修复了啊。就是这个充电管理芯片炸了，我们重新给它换了一个，已经没问题了。好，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大家好，我是大飞。今天我们来修一个头灯。这个头灯说充电的时候指示灯不亮，然后说内部的电池如果说不行的话，也把电池给它一并一换。好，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头灯拆开来看一下，看什么问题啊。这边有4个螺丝，我们直接拆开。OK， 螺丝拿掉之后，这个盖子就可以打开。电池在这里边啊，我们先把电池给拽出来。OK， 电池拆掉了啊。这是3颗18650并联，拽掉的这根线啊是电池的负极，它在这里焊着的。你看啊，这里这2根线是接灯杯的，我们先把灯杯这2根线看给焊掉啊，要不然这个电路板拿不出来。再把这块小板拆下来啊。这块小板固定的螺丝拆掉之后，这个小板还拿不下来，为啥呢？因为这里有一个充电的母座啊，它是跟这个电路板焊接的，所以我们把这里还要卸开。OK， 拆掉了。这边有几个电量的指示灯，但是这个板子它的充电电压是多少呢？没有说啊，应该是一个 4.2 伏，因为这个18650它的充电电压就是一个 4.2 伏。那么我们来看啊，在这边过来接了2个3极管，对不对？这2个3极管过去呢，到这边，然后这里有几个电量的指示灯啊。这里有2个小的芯片，这2个小芯片呢，它是什么呢？是2个锂电池充电管理芯片，然后2个按键，中间一个芯片，这个芯片应该是控制开灯的。再没有啥东西了。大家看啊，这个电量指示灯是可以亮的，不知道是我刚才充进去的电还是怎么回事呢？我们来测量一下电池上面电压啊， 3.2 伏，测充电口。也能测到 3.2 伏啊。那这个电池有没有问题呢？我们现在用内阻仪来测量一下啊。
说不准。但是这3块电池我们要把它剪断来测，大不了我们完了用这个点焊机给它重新焊一下就行了。好，这3个电池我们已经拆开了，接下来用内阻仪来测量一下。我们随便来测量一个，大家看啊，这个电池它的内阻就比较大了啊，104毫欧，正常应该是几十毫欧，这个电池内阻大了。然后再测这个，这个相对来说还可以啊，52毫欧。再来测一下这个，这个也可以啊，47毫欧。行了，既然电池拆开了，我们把这3个电池全部给它换掉。大家看，这3个电池是我之前买的啊，新的没用过。这是3200毫安时。我们现在来测量一下啊，随便找一个来测量一下，看它的内阻是多大。你看啊，这个内阻就特别小，30多毫欧。然后我们再来测量一下这个。这个是28、29这个样子啊，这个也可以。再测这个，这个也是30毫欧。行了，我们把这3块电池全部给它换上去。来，我们用镊片把这3颗电池给它并联起来。好的，这3个新的18650电池我们已经给它并联好了，用这个迷你的点焊机焊这种电池没有任何问题啊。喜欢的可以进我的橱窗里边去了解一下。OK， 我们现在给这边镀上锡，再给它连接上电池正负极的线，套上这种热缩管给它热缩一下。OK， 接下来我们把它跟这个板子连接，再把它这边灯杯的线给它连上。OK， 这边的线就连好了，我们现在按下开关，哎，这边灯已经亮了啊。看这边现在亮了3个灯，我们看一下3个灯电池是 75% 啊，还可以闪烁，这个就是正常亮。这2个开关它的作用是一样的呀，为啥要设置2个开关嘛？最后我们再测试一下，看它能不能充电，看充电是否正常。大家看一下啊，这边是可以充电的啊。我们现在掐的是电池到板子的正极啊，你看有一个2安的电流，那现在证明它是可以充进去电的，没问题的。好，后面的工作就简单了，电池怎么拆下来的就怎么给它装进去。需要同款点焊机的还有内阻仪，可以进我的橱窗里边去了解了解。好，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大家好，我是大飞，今天我们来修一个逆变器啊，这个逆变器我已经拆开检查了，没有找到故障点。那么它的问题是什么呢？网友说报故障，通电就报故障，这里有个显示屏，上面显示铅压保护，然后没有220伏输出。他开始联系我的时候没有说他修过这个东西，结果呢寄过来给我留了一张纸条，上面说他换了好多芯片，这都是他换下来的芯片，后面的3525还有393还有324都换过，换了也没有解决问题。那看来又是一个二手机啊，他这样换来换去，把初始故障现在弄的都不知道是什么了。所以说咱们不修的话就别修啊，你不能乱换芯片去啊。那么现在这个逆变器它是报铅压保护，那么我们给前端啊输入了一个60伏的直流电，测量这3个电容上面是没有电压，那么等于什么呢？等于前级都没有工作，对不对？升压都不正常，所以我们来找升压芯片。在这个板子上有一个3525，从这个3525的11角还有14角出来，
进到这边这个小板子啊，通过这个小板子放大去控制这几个管子。这一排管子中间几个是防反接管子，两边的一共12个，它是升压管。这些管子网友都查过，我又复测了一下，这些管子没问题啊。那么当时我们测量这个3525的供电13伏是正常的，测量它的16角5伏基准也正常。然后我们来测量这个3525的10角，发现它是一个 3.25 伏。那么我们知道这个3525它的10角是高电平的时候它是保护的，所以我们来找它是受哪里控制。经检查，在这边有一个418是控制这里这个10角。我们测量这里这个418它的正极是一个4伏，那经过418压降之后刚好是一个 3.25 伏啊，所以说是这里保护。我们把这里这个418给它拆掉，拆掉之后我们再测量3525它的10角低电平，那证明它已经工作了。所以我们来测量它这个3525 11角14角是有驱动电压的 5.4 伏，然后用示波器测它也是有驱动波形的，但是呢这边这个高压还升不起来，只有10几伏，所以怀疑这里这块小板有问题。最后给它通上电，测量这些管子的山极，它都有驱动波形，都是正常的。管子驱动波形正常，管子也正常，变压器我测了一下也正常，但是它这几个电容上面就不升压，你说奇怪不奇怪？原来我们把这个418不拆掉的时候啊，它开机瞬间就保护了啊，这个3525它是不工作的。现在我们让这个3525持续工作，管子驱动波形都正常，但是就是不升压。下面我给大家来通电测试一下啊。现在我通的是65伏的直流电，来开机。你看开机风扇转了一下，现在的电流是一个 0.15 安。我们看这个显示屏，显示屏上面输入电压 66.1 伏，输出是没有，对不对？右上角这里报了一个欠压保护，现在就是这种情况。那么我们给大家来测量一下，看这个从3525出来之后，它这个驱动电压是正常的啊。你看这是11角出来的 5.4 伏，然后12角也是 5.4 伏，对不对？我们也可以去测量它的波形。先关一下机，然后把电断了，板子翻过来，我们测量这些管子的驱动波形。来给这边焊上一根线，然后我们把弯腰表打到示波器模式啊，探头倍率选择乘1，然后探头这端也选择乘1。好，现在把夹子给它夹上，继续给它通电，打开开关。好，我们现在来测量一下啊，这边这两个角就是从3525 11角还有14角出来的，应该是有波形的啊。我们自动触发一下，你看波形正常，对不对？再测这个角，它也正常。那么此时此刻我们要测从这块小板出来的波形，那从小板出来就到这个管子上去了嘛，对不对？我们来测管子的山极，来，你看它的频率是 31.6 千赫兹，波形方波，是不是没问题嘛？然后再测这一个，你看波形也正常，再测也正常，再测这边它也正常，再测没问题，是不是？这个也正常。然后中间这边4个管子是什么呢？是防反接管子，我们不用测，你直接测这里就行了。你看波形正常，这里波形正常，这里波形正常，这个波形也正常，是不是？再测没问题，这个也正常。但是现在是什么问题呢？
我们打到万用表来测一下，它这个大电容上面现在没电压啊，只有 46.8 伏，它现在不升压，谁能告诉我啥问题啊？我实在是搞不懂了。先关机，再断电，来用灯泡把大电容上面的电给它放干净。有人肯定怀疑大电容的容量有问题，我们给大家测量一下 227.6 微法。来看它标称容量80微法的3个是240微法，那么我们刚才测到227微法，啊，是不是也正常呀？所以现在把人弄得不会了，不知道啥问题了啊！你说驱动波形不正常吧，我们测量它正常的；你说管子坏吧，我们测量它正常的；变压器坏吧，变压器也正常的，我也可以给大家来测量一下。来，把镊子电锹我们打到电感档，你看63毫恒，那变压器也正常。有没有高数可以说一下是哪里的问题？那么现在只有一种情况，就是这个母线电压它的电压检测电路有问题，其他的我觉得应该不会导致电压这么低。大家说说是哪里的问题？这个视频发出之后，我在线等大家的回复。好了，暂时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有后续进展我再给大家分享。兄弟们，经过咱们不断尝试，这个广告机改显示屏现在改成功了啊！给大家看一段跳舞的视频。大家好，我是大飞，今天我们准备用一个废弃的广告机来改一个显示屏。这是这2天拆的一个不用的一个广告机，拆的时候它里边就夸啦夸啦响，不知道里边的屏幕有没有问题啊？那么下面我们把它拆开来看一下，看它具不具备改造条件。这个后盖上面有几颗螺丝，但是好多螺丝也缺失了啊！看来这个后盖是有人打开的，现在我心哇凉哇凉的。好的，这个后盖拆开之后，心总算定下来了啊！它主要的东西都在啊。这个是原来的供电电源板，我们不用它了。然后这是它原来的控制板啊，原来这个控制板它里边是有程序的，锁死的。这边要么插 U 盘，要么插内存卡。它是设定好的程序，你把 U 盘上的内容拷进去，或者说内存卡上的内容拷进去，给它通电啊，它就自动播放。但是人家远程锁死之后啊，即使你给它通上电，它这块板子不工作，就是屏幕亮一下就黑了，就这种情况。那么我们现在要把它改成普通的显示屏，需要把它原来的这个控制板给它换掉。原来这个电源我也不打算用了啊，因为它时间久远了，说不定哪一天出问题。那么原来的控制板我们用一个液晶屏的一个驱动板给它代替就行了。这个驱动板可以插这个高清线，还有 VGA 线，可以跟电脑连接。这边是它的供电，然后这根线连接的是一个按键板，这里我们到时候可以插显示屏的一个背光，就这么点东西啊。那么这个板子它的供电怎么来呢？我准备用金山阳的这个12伏的电源，它的型号是 LMF200-23B12， 它的输出电压是一个12伏，最大带载电流是一个 16.7 安。但是我们之前实际测试过，这块板子的带载电流远远不止 16.7 安。那么肯定就有人说了，你为什么不用一个普通的12伏电源适配器给它供电呢？为什么要用这个金山阳的这个12伏的开关电源给它供电呢？第一个我考虑的是一个安全性，第二个我考虑的是一个集成箱。为什么说这个集成箱呢？因为我准备把我这个工作台上这些烙铁还有这些仪器都做在一个集成箱里，通过一个12伏的弱电去控制它继电器吸合，给这些烙铁啊、什么电子负载液这些去供电啊。那么金山电源作为国产电源品牌中的领军者，它的电源好用不贵，全程无忧，所以选它没有错。下面我们就开始来改造，把原来的电源板还有控制板都给它拆掉。好了，原来这些东西啊全拆掉了，电源板、控制板，这是红外，这是一个背光驱动板，这是2个喇叭，这些都不用了，这一套货全部拿走。OK， 我们现在给这个液晶屏的驱动板电源输入这里啊焊上2根线，作为这个驱动板输入的一个电源。
我们焊的时候一定要分清楚它的正负。这边来焊它的输入负极，这里来焊它输入的正极。现在把显示屏的背光线插在这里，再把连接显示屏的这根排线插进这里。好，把这些线连接好之后，准备把这个板子给固定上去。结果呢，原来的螺丝孔它利用不上啊，只能利用1、2个，也固定不了，所以我们准备把它给热缩一下，这样放着，我们先暂时测试一下，完了再想办法给它固定。用这种热缩纸直接给它套起来。大家不要担心啊，这边我们完了再给它开口就行了。好，现在直接用吹风机直接给它加热就行了。OK， 这样大概吹一下啊，吹一下，就是让它绝缘一下。那么这个驱动板上最终接出来的这2根线，我们是要接金山的这个12伏电源的。我们红接它的正，蓝接它的负，作用呢就是给它供电，直接给它接上去。大家不用考虑这块电源在里边能不能放得下，这块电源我是打算外置的啊。所以不存在。兄弟们，经过咱们不断尝试，这个广告机改显示屏现在改成功了啊！给大家看一段跳舞的视频，看这个小姐姐漂亮不？大家觉得这个小姐姐跳得漂亮的话，欢迎给我的视频点点赞啊！如果说大家也有废弃的广告机，也可以这样改一下啊。我这边用金山的电源有其他用处，大家也可以选用其他的电源啊。好的，废弃广告机改显示屏的过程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大家好，我是大飞，今天我们来修一个夜吊灯。这个夜吊灯说是摔了一下，然后就不亮了，但是他说电池有电，看一下啊，确实电池是有电的，但是这边现在灯光不亮，你看都不亮啊，这里没问题啊，开关是在这里的，然后这边是它的充电口。好，接下来我们把它拆开来看一下。先把它后边这里拧开，好的，它的电池以及它的控制板还有显示板我们就拆下来了，这一块单独按一下可以亮啊，没问题。我们来测量一下电池的电压，来万用表打到直流电压档位，你看 4.09 伏，没问题啊。电池这边没问题，那看来就是灯珠控制板那边的问题。这个里边就是它的灯珠，我们可以看到啊，上面接了3根线。接下来我们把它给拆下来，拆这个也特别简单啊，拿一个螺丝刀顶在这里，我们逆时针旋转就可以取出来。OK， 开出来了，大家看啊，这个筒子里边再没有啥东西了。来看这里这根线好像是被焊接过，但是现在焊的没问题啊。那是哪里的问题呢？这里边应该还有一块板子，电池它这几个接线柱是最终是碰在这里的，这样接触上。那么接下来我们把这块板子看能不能拆出来，把这边固定的这2颗螺丝给它拆掉。这个其实它也是一个透镜啊，是一个小透镜，固定灯珠板子的还有2颗螺丝。这个灯珠板拆掉，底下就是32片了。从这个圆孔里边可以看到它里边是有电路板的。接下来想办法把这块电路板看能不能拆出来。这个好像谁撬过啊？它是不是原来撬过呀？哎，可以啊。哎，兄弟们，这是要捡漏的节奏吗？那这里这根线掉了，这是电池正极的线，这根线掉了，把这根线给它焊上去啊，看能不能成功捡漏。给这里打一点焊油，再重新给它上点锡。好，我们现在焊上去试试。OK， 现在已经焊好了，继续给它装回。OK，
电路板装回去了，继续把这个灯珠的板子我们螺丝给它固定上。好，再把这边的透镜给它装上。好的，我们大概组装了一下，现在来试一下啊，按一下开关，看能不能亮。再按一下，哎，兄弟们，看现在已经亮了啊，没问题。调节一下亮度，哎，变暗了，再按，这就灭了。OK， 咱们这个夜吊灯就成功修复了啊，它里边就是一根线掉了。好了，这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大家好，我是大飞，今天我们来修一个茶吧机的电源板，说是通电不显示，没有反应。我们来看一下网友留的纸条。大飞老师好，茶吧机通电不显示，个人爱好电子，但是出进门不懂得很多，希望老师拍个视频，多多感谢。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块板子，这个接线柱跟这个接线柱是输入的零火线，这个火线，这个是零线啊。它应该是跟哪里共用零线的？你看这个板子焊成什么样子了？这里铜箔原来还炸断了，这里飞的线，这个铜箔也炸断过，看来费了不少功夫啊。变压器这里还有发黑的地方，不要是变压器坏了吧？这一块就是它的电源部分，这是控制输出的继电器，然后后面这里应该有个单片机，这是它的显示部分，一个蜂鸣器，背面这里有一个单片机。再没有啥东西，就这么点东西，我们开始检查吧。通电没反应，我们首先测保险，保险通的，然后测一下这边这个22欧的电阻，找到电阻档，实测 21.85 欧，没问题啊。然后这里有一个 100K 的电阻，测量一下，没问题。好，接下来把这几个二极管我们来测量一下，往右边达到二极管档，先测这个0.33 正常，再测这边这个0.57 正常，再测这 0.57 正常，再测这个 0.57 没问题，这里还有一个 0.57 正常，再测这个 0.57 没问题，这里这两个 0.49， 旁边这个稳压管 0.65 没问题啊。好，接下来我们把它的电源管理芯片来测量一下。电源管理芯片我们看这边是它直接接地的，接到这个大电容的地，然后这里接的是震荡线圈，通过这条铜箔接的是大电容的正极。那看来它是内部集成开关管的漏极，这里接的是原极。我们直接测内部集成开关管，看是好的坏的。哎，好的呀。那接下来我们就查一下这个变压器啊，看这个变压器有没有问题。先测它后面输出次级线圈，通的。测它前级的辅助线圈，通的。测它的震荡线圈，有，兄弟们，你看这不就找见问题了吗？它前级的震荡线圈居然不通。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变压器拆下来看一下啊，看什么问题。OK， 这个变压器拆掉了，我们看啊，震荡线圈这个引脚原来是进水打过火的。好，接下来我们用放大镜来看一下这里啊，看这个线断没断。大家来看一下啊，这是我用放大镜拍的照片，你看右边这一条线啊，果然是跟这里断开的，左边这里好像是没断，右边这里断了。好，接下来我们把这条线给它重新接一下啊，看行不行。OK， 变压器的这个引脚我们已经给它重新接上了，现在先用万有表来测量一下，你看现在就通了。再测前级辅助线圈，通的。测后面输出，没问题。那么接下来我们用斐尼瑞斯的这款镍电桥来测量一下，看它的电感量够不够。来，先测一下它的震荡线圈， 1.65 毫亨没问题。测前级的辅助线圈， 93微亨没问题。再测它后面输出的45微亨没问题。好，变压器的电感量没问题。好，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变压器给它装上去。OK， 装上去之后我们再来确认一下，通的没问题，通的 OK。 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直接给它通电来试一下啊，看现在有没有反应，还会不会炸机。来，直接给这里加上交流220伏夹子。好的，通电来试一下，看它炸不炸。来，3、2、1，通。哎，兄弟们有反应了啊！我刚才是通了一下电，又把电给断了。
我们再来上一下电，上，没问题啊，正常了。OFF， 试一下看哪个是开机。好，这个是开机键，应该是。听见一个继电器吸合了。好的，这个茶盘机的电源板我们就成功修复了啊。它的问题呢，就是在这个位置啊进水，导致变压器前级振荡线圈两个引脚之间打火，然后导致断线。那么它断线肯定之前这里炸过浆，大家可以看到啊，它铜箔炸断了。那么网友把这些东西给它修复之后啊，他没有检查这个变压器，它的振荡线圈不通电，那你后面能工作吗？310伏的电都过不来，是不是？好了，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大家好，我是大飞，今天我们来看一个60伏的充电机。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结构，再说它的故障，然后再说一下目前的情况。那么这边是220输入的零火地，进来你看经过了保险、交流抗干扰电路，这边还有一个压镁电阻。进整流桥，整流桥在哪里呢？在这里啊，在这里，它不是直接进整流桥的啊，进整流桥220是受这里这个继电器控制的。不过呢，在这个继电器吸合之前，这3颗电阻会把220送到整流桥那边去，先让这边的辅电工作。这是它的大滤波电容主变压器，然后次级的整流管、滤波电容，还有控制输出的继电器。这边还有什么呢？还有前级的2个管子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这块肋板，肋板上面这一块是个辅电。然后这是主电的驱动变压器2个3极管，然后再经过这些驱动3极管闸，通过这几个排针去驱动这个主板上的2个开关管。这边呢一个单片机，然后这是一个打灵顿管，这边是一个12伏转 3.3 伏的一个芯片，这里是一个双通道半桥驱动芯片，它去驱动这个驱动变压器，驱动变压器呢驱动这23极管，再通过这个驱动电路去控制管子，管子呢带动主变压器工作。大概结构呢就是这个样子。那么我们来说收到这个板子的时候什么问题？收到这个板子的时候，这边这3个电阻是烧的啊，原来是3个150欧的并联，但是网友他没有啊，找人要了3个120欧的给他这里并联了。他说最初的故障呢是这几个电容上面没有310伏的电，然后他跑一下线路，发现这个220伏它受这个继电器控制，然后他找了一个保险管把这个继电器给短接了一下，结果呢炸了，这边这3个电阻烧了，他才找的电阻换的，然后他把这3个电阻换上之后啊，再通电，这3个电阻依然烧，所以搞不了了，寄到我们这来了。那么到了我们这，我们是按照套路啊，那么我的套路呢，先测保险再测功率元件嘛，对不对？保险是好的，但是当我们测到功率元件的时候，整流桥好的，前级的2个管子开关管都是击穿的。这里这3个电阻为什么烧？因为你后边是短路的，你220这里供过去电流比较大，这3个电阻肯定要烧，对不对？所以我们当时把它前级的开关管给拆下来，更换了2颗，然后管子击穿，我们当然要查它的驱动电路，对不对？那么经过检查是发现它这个驱动电路上这边就损坏了一颗私印是 CX 3个角的一个尾压管，但是这个 CX 是多大的尾压管查不到，我查了半天也查不到，最后这边这个是好的，然后我用这个 TC4 我们去测量一下它的尾压值，发现是一个 2.7 伏，所以我们给这边装了一个 2.7 伏的尾压管，是2个角的。不过它这2个角，它原来2个角是直接接在一起的啊，但是换上了还不行，我以为换的这个值不对啊，所以我又花10块钱在某宝上
找专门反查私印的这个人员给查了一下啊，查了一下，它这个 CX 确实是一个 2.7 伏3条腿的稳压管，但是我们这里换的这个也不行呀。除过这里损坏了一颗稳压管，这2个3极管我们测量了没问题，驱动变压器测量没问题，驱动变压器的初级这图腾3极管一个 N 平一个平 P， 这边还有一个平 P 一个 N 平，我们都测量了没问题。那么现在不能确定的就是这个双通道的半桥驱动芯片，不知道它是好的还是坏的。我们用电阻坊来测量它各角对地的值，基本上正常，但是不排除它里边的功能失效，所以我当时没有管它，我们就把这块板子啊，这里这个稳压管换了之后，给它装上去。装上去之后，我们通电测量发现，这边的指示灯能亮啊，然后主板上面在这里有一个指示灯也能亮，那证明辅电已经正常，对不对？但是呢，这个继电器不吸合，后面继电器也不吸合，但是呢，后面的6个电容上面没有电压，我想肯定它是要接电瓶，接上电瓶，这里某些电路才能触发，所以我们给这边后边加了一个直流电，反加一个直流电，然后把电子负载给它接上，通电测试，结果呢跟不加负载是一模一样的啊，没有反应。后来检查发现啊，是发现这里有2个过孔已经腐蚀了，这里进过水，然后有2个电阻，2个 68K 的电阻也已经断了，腐蚀断了。然后我们把这边这些电阻还有过孔给它处理完之后，再给它反加电压，然后给前面通220伏的电，通上电，我们能听见继电器吸合了，但是测量这里这电容上面还没电压，可能它在吸合的那一瞬间就在检测啊，就检测到电平了，然后这个继电器吸合，这个继电器也吸合了，但是呢，它这个主板上面没有发出驱动信号，驱动不了管子，那么主电压肯定是没有的，所以它就这样周而复始的重复啊，继电器一会儿断开了，一会儿吸上了，就是这么个样子。那么就是说我们现在解决了一部分问题啊，它这3颗电阻不烧了，然后现在主电的灯也能亮了，然后这边腐蚀的电阻我们给它恢复上了，继电器现在能吸合了，但是唯一的问题就是这边主电它不工作，那主电不工作的原因，那我们看这一块啊，是全部是挨个检查过去的，没问题，这里也检查了，刚才说过了，不能确定的就是这里这个双通道的半桥驱动芯片，它周围的电阻我们都测了，那么它的驱动信号来自于这里这个单片机，也就是它的主控，从它发出驱动芯片，通过驱动这个半桥驱动芯片来驱动变压器，再带动这2个管子，再带动主开关管工作。所以呢，下一步呢，我准备就是把这里这2个稳压管给它换成跟它原来一样的，再一个把这里这个双通道半桥驱动芯片给它更换掉。如果说这样子换了还不行的话，那就没有办法了啊，就看这个板子最后赔钱不赔钱。别说现在已经赔钱了啊，现在我就查这个 CX 这个私印，我都花了10块钱了，11块钱。然后前面这2个管子，这一个5块钱嘛，这就10块了，现在已经赔了20了啊，投资了20了，不说赔。后面再把这个芯片一换，如果说不行的话，那就没有办法了，又是白劳动，对不对？所以说这个板子我们要关注后续的视频啊，看有没有进展。好了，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说大家对这一部分有什么新的意见建议，请在评论区打出来。好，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